自打宣判开播之后，算是把观众的剧荒给解决了。对于一个不谈爱情只讲法律的影视作品，这部剧的确能在短时间内迅速抓住观众的眼球，而且开场的剧情也没有拖拉的意思。一场渔船杀人案，各种离奇的反转，相信每位观众都是屏住呼吸去看的，生怕错过一个画面就会失去对整个案件的正确分析。只可惜这场渔船杀人案中有很多细节都是非常荒唐的。注意，案件发生的地点是在一艘渔船上，而当时的渔船已经在大海深处了，目的地是登仙岛。没人知道乘客们为何会坐一艘小渔船去一个莫名其妙的地方，反正这里面每个人都个怀鬼胎，而一场大风暴的来袭才导致了杀戮的开始。先来说说演员们那永远浇不湿的头发吧。其实观众都知道，这种在大海里面的戏份都是搭了绿幕的内景拍摄，总不至于为了真实感让所有演员去冒险吧。可就算是在室内拍摄，只要注重些细节，观众也不至于拖戏如此严重。这场大风暴的来袭不仅没有把演员的发型给吹乱，就连头发都没有浇湿。可笑的是，演员们在甲板上还有不少的戏份，海上的风暴看起来阴暗可怕，整个船在风暴的侵袭下变得摇摇晃晃起来。可即便船晃动的再厉害，演员们的头发也没有丝毫被风吹到的痕迹。如果在室内也就罢了，关键这在甲板上的戏份怎么如此平静呢？甚至让人觉得整个戏份跟大风暴是没有任何关系的。除此之外，杀手的狠辣也是很可笑的。明知道冒着风暴去岛上会有生命安全，可他为了能坐上黑船，非要逼着船长继续往前开，让所有人都跟着他一起冒险。别忘了，他是一个刚抢了银行且杀了保安的狠辣存在。按理说逃亡为的就是能够享受这笔钱，可如果执意冒险的话，那好不容易抢来的钱不就没命花了？值得吗？大不了等风暴过去再坐下一趟渔船就行了，何必要如此执拗？更讽刺的还是船上有好几个年轻力壮的大男人竟然会害怕一个杀手。关键是杀手手里不过只有一把刀子罢了，只要几个男人齐心协力一起将杀手制服，还怕丢命吗？可他们在杀手表明身份之后，竟一个个都成了缩头乌龟。最终还是老船长勇猛，趁着杀手不注意，拿着扳手就要下手。关键下手就下手，他喊那一嗓子是什么意思？难道是怕杀手不知道有人要害他？本来船长都要得手了，就因为那一嗓子让杀手直接来了个反杀。其余的人看到这一幕更加害怕了，哆哆嗦嗦，一点团结心都没有。这也就罢了，关键杀手还好心让其中一个受伤的人去包扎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他还在乎这些闲事？只能说漏洞太多，不能算是一个完美的案件吧。